場，楊丞琳就帶嚟咁好聽嘅主打歌，唔怪之得新專輯先發行咗2日就可以橫掃全亞洲50個排行榜嘅冠軍啦！呢一日，楊丞琳喺台北舉行演唱會，更請嚟 MV 男主角台灣知名男模鐘成漢現場示範 MV 入邊嘅公主抱。今天應該那個安全措施可以哈，來，好 OK，哎呀，你看看，輕鬆輕鬆。不過唔知係因為呢個公主抱引起台下嘅一名19歲歌迷強烈抗議，突然間喺台下舉出嫁俾我嘅標語，仲喺上台之後攞出花同埋戒指向楊丞琳下跪求婚添，咁精彩，唔會係唱片公司安排嘅橋段啩？不過睇下楊丞琳嘅反應就唔多似啊，反而係驚嚇多過驚喜啊！選錯人了，我不會煮菜，真的我不會。好，現在開始小弟理由要拒絕小蓮，所以不行啊。我出去吃啊。就是要賺錢啊。有錢啊。你家很有錢是不是？你家很有錢。你要我包養你？你在開玩笑嗎？哇！呢位小朋友細個就學人哋食軟飯係唔好嘅，唉，阿丞琳啊，你嘅魅力真係太大啦！然後也覺得這位歌迷有點衝動了。把真愛想得太簡單了。其實我們只是在熒光幕前就是一個好像很靚麗的人，回到家不就是黃臉婆而已嗎？所以還是不要輕易的就許下這個承諾會比較好。而且他還年輕，大把青春不能浪費在我身上。